Hello 啊，各位观众大家好，大家看到我这个放着就知道，哎，又要开那一个这一个小系列的一个哎，这一个叫什么？哎呀，一下子哦，对，这个蝙蝠侠，哎，这个脑子一下子坏了，因为有时候这个，哎，这个自己，当然我这一个系列，这个就看它只有在这个店，这个叫那个 Target， 中文叫塔吉特，它只有在这家店有买，所以说这一个就别的系列，大家可以看，之前这个系列都没有写。所以这一个只有在他们的相关的店才能买到。那么之前开这一个呢，它蝙蝠侠它里面会有一些这样的一个武器嘛，所以我倒要看看这一个系列它里面会有怎样的武器。然后这一个配色其实东西其实是一样，但是它是纯黑的一个配色。然后呢，它这里面是会有装有一定量的，就是三个秘密武器，所以就是要看好像应该是看运气。哇，哎，这是几个他好像外装甲的手套，哎，哇，这是外装甲的手套哦，然后还有这一个相当于爪子枪，上次这一个是透明的，上次的飞镖哦，这是一个大砍刀，哇，哎，这是一个像那个哪一个，就是有一个高达里面也是这样的大砍刀，哇，哎，这一个系列不错，哎。然后我们看看它的蝙蝠侠本体啊，本蝙蝠侠，我先把它拿下来啊，哎，好，我现在把蝙蝠侠的本体已经拿了下来，但是呢，现在就是要看它的武器系列，上次我看好像每一个它都有几个武器吧。然后这是一个说明书，哎，它好像还有个是头套一样的，大家可以看，但是这个就没有开到啊。然后看这个蝙蝠侠，哎，他人物有这么多，但是我其实在店里都没有看到有这么多人物，哎，就是这么一些肯定都没有，如果有我肯定会买，但是真的就没有看到，哎，这个就很奇怪，哎，为什么呀？那么所以说他的武器他就难道说就是应该不一样的？那么这一个武器其实好处呢，我觉得是他是这一个手啊，他难，但是他这个手是装不上呀，难道是握紧这样？但是这个明显就不是他的手，哎，我觉得就不是他的手，不是他的手，那握什么呀？就是这个完全不是他的手呀。所以说，难道这一个手是要给别人的吗？让我看这个爪子，大家看这个爪子。这个爪子明显是给他的，所以说它里面给你开到的就是不一定是匹配你这一个玩具的，那太坑了，哇哦，哇，所以说这个系列有点坑啊，当然它有几个场景，所以说这个系列有点坑啊，现在看下来，不知道大家有人玩这个系列吗？这个系列怎么这么坑呀？好坑呀！我也是醉了，当然这一个大家喜欢就是哪一个颜色的，大家觉得这两个哪个颜色比较好，就是哪一个配色大家会更加喜欢吧。我其实觉得这个系列好像好点，可能是我个人的一个感觉吧，因为我觉得就是纯黑的，就是比如像做视频啊等各方面，其实各位观众都是看了没有那么的清楚，但是这个东西都是一样的哦，但是这个毕竟是便宜的玩具啊，大家可以看，我点一下这个涂色啊，其实还是会有些小的瑕疵，就像这里，对吧？
这个所以说，当然这一个只是小的把玩把件嘛，那么这两个就能兄弟了，兄弟，好兄弟，好兄弟在一起，不错吧？然后他们两个可以互殴超人了，或者是超人做他们的老大，然后共同打击这一个怪兽，共同打击这一个怪兽，其实这也是可以的。但是这里面的武器我呢就觉得很奇怪，还好是买了个收纳盒，不然这里面的武器就是都比较分散。但是这里面这个东西其实其实像今天比如开到的这个爪子吧还可以，比如它类似就弹射出去就能把对方怪物给抓住嘛，对方怪物给抓住。所以说这一个系列吧，怎么说呢，就是说如果出去作为一个小玩意摆个 pose 拍个照，比如你去外面旅游就带一个小的武器，其实它的武器真的是没意思，然后就是这样摆个 pose 嘛，摆个 pose 其实我觉得还是可以的，还是可以的。当然这块布就比较简单，当然这个布就让我想到当时的圣斗士星矢圣衣神话后面一开始也是这样的，就是薄薄的这种布吧，但是这个材料真的是很一般，就看着吧还行，但是大家其实可以想象这种质感真的是一般般一般般。然后我们今天这个视频就开到这里，如果喜欢我的视频请点赞关注及订阅，然后谢谢各位的观看，再见。